3秒定生死。周深刚开口，好莱坞音效总监立刻打断，不用录了，直接发行。录音棚的红色计时器刚跳过0，那个数字甚至还没来得及在视网膜上留下残影。詹姆斯·霍华德，这位曾为《盗梦空间》调制过梦境重力，为蝙蝠侠浇筑过歌坛阴影的好莱坞音效总监李世会常任顾问，猛地从调音台前站了起来，他的座椅向后滑出半米，金属腿在水泥地上画出一道短促而尖锐的呻吟。整个洛杉矶西3街的 Windmark Recording Studio 里，空气突然像被抽进了太空舱，监听耳机里还残存着刚才那段人声的尾韵，那是一种难以名状的震动，既不是单纯的物理声波，也不是电子信号的回放，它更像是一道被浓缩的极光，突然灌进了这间以工业标准著称的控制室。詹姆斯的手悬在半空，指节微微发白，他盯着面前那套价值100万美元的 Neve 88 RS 调音台，电瓶表上的绿色光柱刚刚因为那段人声而剧烈攀升，却奇迹般地没有触顶，没有失真，没有产生任何他预料之中的数字削波。他的助理马库斯嘴里叼着的铅笔掉在了大腿上，另一位来自索尼古典部的制作人艾琳则下意识地摘掉了自己的眼镜，仿佛那层镜片会妨碍他接收某种更纯粹的频率。詹姆斯绕过调音台，脚步有些踉跄，他推开连接录音间的那扇厚重的隔音门，门轴发出沉闷的吱呀声，这在平时是他最痛恨的噪音源，此刻却像某种仪式的前奏。录音间里的灯光偏冷，那是为了消除歌手的视觉疲劳而设计的柔光系统，但此刻站在麦克风房喷罩后面的那个身形纤瘦的年轻人周深，却仿佛笼罩着一层温热的光晕。周深微微侧着头，一只监听耳机挂在耳廓上，另一指则垂在胸前，他似乎还没完全从刚才的演唱状态中抽离出来，眼神里带着一种介于疑惑和清醒之间的茫然，像刚从深海浮潜上来的人，耳膜还是应着气压的变化。詹姆斯走到他面前，两人之间隔着那道金属防喷网，上面还残留着极细微的唾液星点，在灯光下像碎钻。詹姆斯没有寒暄，他甚至没有去看周深的眼睛，而是用一种几乎称得上虔诚的姿态按下了控制室对讲系统的直通按钮。他的声音透过录音间里的那对 Genelec 1031A 监听音箱传出来，带着一种轻微的电子失真，却字字清晰，把刚才那一轨的波形图调出来，投射到 B 号屏幕上，要全频段的，不要压缩，不要意思，不要任何插入效果，原始干声直接投射。控制室里一阵手忙脚乱的键盘敲击声，紧接着那张悬挂在调音台上方的120英寸专业监视器上出现了一道前所未见的声波图形。在场所有从业超过20年的工程师们都围了过来，他们见过正弦波的圆润，见过方波的凌厉，见过人声波形那种自然的带着呼吸感的锯齿状起伏，但眼前这道波形，它的起振点干净，得像用手术刀切割过的丝绸，在最初的3秒内，高频区域的震动密集而有序，像一群训练有素的萤火虫在同时振翅。中频段则呈现出一种近乎液态的流动性，厚重却不淤塞，温暖却不浑浊。而低频那通常是人声最难控制，最容易产生驻波的区域，在这里却呈现出一种奇异的悬浮状态，它沉得下去，却又不压迫耳膜，像是大地在呼吸，而不是在轰鸣。詹姆斯的指尖轻轻划过屏幕上那道波形的起始点，也就是周深开口的那个瞬间，他的指甲盖反射着屏幕的蓝光。看这里，他的声音压得很低，低到只有身边最亲近的几位核心成员能听清。第3秒，这个转音频率从 C5 滑向 G5， 中间跨越了一个半音阶的装饰颤音。按照正常物理规律，人声在这个频段会产生至少 2% 到 3% 的谐波失真，但它的声带闭合点似乎产生了一种奇特的抵消效应，谐波失真率被压制到了 0.3% 以下，这几乎等于一块经过退火处理的纯金，在特定温度下的晶格排列。他说完这句话，直起身，目光终于落在了周深脸上，那目光里没有好莱坞惯常的夸张赞美，也没有商业合作前的试探性打量，只有一种属于物理学家的困惑和一丝近乎于敬畏的确认。他转身走回控制室，在所有人还没反应过来时，直接合上了录音工程的文件夹，那里面原本夹着厚达40页的录制计划书，包括今天要试录的6个版本，3种不同的话筒摆位
2套话放增益方案，以及专门为周深准备的适应期时间表。按照惯例，任何非英语母语的歌手来到这个录音棚，都需要至少2到3个小时来调整发音口型与麦克风拾音角度之间的微妙关系。但詹姆斯把那份文件夹随手丢进了废纸筐，塑料封皮撞击框壁，发出清脆的声响。他拔掉了连接在电脑上的录音，只是灯线缆，那根线缆在他手里晃荡了2下，像条被驯服的蛇。他重新按下对讲系统，这次他的声音里多了一种不容置疑的决断。不用录了，刚才那3秒直接作为最终发行版的人声主干。所有人立刻停止今天的录制计划，转向母带域处理的环节。整个控制是陷入了长达5秒的死寂，然后爆发出一阵压抑的骚动。马库斯率先打破了沉默。詹姆斯，这不合规矩，我们连完整的整区都没录完，伴奏轨还是临时搭建的 MIDI 框架，甚至连混响的预延迟时间都没测算过。詹姆斯猛地转过头，他那双经历过数百张白金唱片洗礼的眼睛此刻亮得惊人规矩。我的规矩就是，当绝对纯粹的声音出现在麦克风面前时，我们唯一要做的就是别用那些所谓的规矩去玷污它。你听到刚才那段了吗？那段人声里自带的空间感，比我们花3天时间用 Altiverb 卷积混响搭建出的任何教堂或音乐厅都要自然。它自带一个场，那个场是活的，是有呼吸节奏的。我们的任何后期处理，哪怕只是加一丁点压缩器来润色，都是在给蒙娜丽莎画胡子。周深这时已经从录音间走了出来，他的脚步轻得像踩在云上，手里还攥着那副摘下来的监听耳机，耳机线绕在他纤细的手腕上。他似乎想说什么，嘴唇动了动，但最终只是发出一个极为短促的、几乎不成音节的气音。詹姆斯看着他，忽然笑了，那是种卸下了所有职业伪装的笑容孩子。他用那种带着美国中西部口音的英语说道：“你知道吗？我在这个行业里待了37年，我录过帕瓦罗蒂的最后一次录音是演出，我录过惠特尼休斯顿最巅峰时期的嗓音状态，我甚至录过那个声称能用喉咙发出惊歌的冰岛实验歌手。但在我所有的职业生涯里，我从来没有，听清楚，是从来没有在麦克风收到信号的前3秒内就100%确定这条音轨不需要任何修缮。你刚才那3秒不仅仅是唱了一个音符或者一段旋律，你是用你的声带在这个物理空间里雕刻出了一道时间裂缝，那道裂缝里透出来的光叫做完美的一次性。我们这行有一句老话，叫做录音室是用来修正错误的，而现场是用来释放灵魂的。但你刚才干的事情，把灵魂直接塞进了录音室的麦克风里，而且那个灵魂在进入振膜的一刹那，自动校准了录音室的所有声学缺陷。这就像什么？这就像你拿出一张白纸，上面已经有一幅用光画好的画。我们要做的不是去添笔，而是赶紧把它裱起来，免得落灰。消息像野火一样，在不到2个小时之内，从西三街的这间录音棚蔓延到了好莱坞各大后期制作公司的内部通讯群里。起初是怀疑，然后是震惊，紧接着是大量附带着音频频谱分析图的邮件如雪片般飞来。洛杉矶最负盛名的母带工程师之一伯尼·格伦德曼在收到那段3秒音频的片段后，甚至破例在自己的私人推特上发了一条只有1个单词的推文 Impossible。 但很快他又删掉了那条推文，重新发了一条长达数段的分析，其中最关键的依据是：我尝试用逆向傅里叶变换去拆解这30秒样本，试图找到拼接或数字修饰的痕迹，但我失败了。它的相位一致性达到了连自然界风声都难以企及的完美程度。如果这是后期做出来的，那么我们的技术至少要倒退50年才能复制。如果这是人唱出来的，那么我们对于人声的物理学认知可能需要重写。与此同时，纽约、伦敦、东京的顶尖录音师们纷纷通过各种渠道索要更完整的干声文件。他们不是为了找茬，而是纯粹出于一种近乎宗教式的钻研心理。有位来自柏林的老牌制作人甚至在音频论坛上开了一个长达200楼的讨论贴，标题就叫关于那3秒的非人频响特征。楼里的争论从声带肌肉的极限收缩频率一直延伸到房间声学模式与口腔共鸣腔的量子纠缠效应。虽然大多数讨论最终都滑向了玄学，但有一个共识是间不可摧的，那3秒是不可复制的，是不可后期模拟的。
是真正意义上的降临。周深本人则在这股风暴的中心保持着一贯的，甚至有些过分的谦逊。他坐在休息室里，面前放着一杯已经凉透的柚子茶，玻璃杯壁上凝结着细密的水珠，他的手指无意识地沿着杯沿画圈。当詹姆斯带着一纸极其丰厚的全球同步发行意向书走进来，并且信誓旦旦地保证要砍掉原本计划中所有的分轨重录环节，只保留那3秒作为整首歌的锚点时，周深抬起眼睛，那双眼睛里没有狂喜，没有受宠若惊，反而带着一种艺术家特有的近乎愧疚的认真。可是他的声音很轻，像羽毛落在天鹅绒上。我后面的副歌部分，高音区的换声点处理得还不够圆润，我自己能感觉到喉位有微小的上浮，如果不重新录，那整首歌的结构平衡会不会有缺失？詹姆斯听到这话，先是愣了一下，随即爆发出一阵大笑，笑声在空旷的休息室里回荡，震得墙上的吸音棉都似乎在微微颤动。缺失孩子，你管那叫缺失？你刚才那3秒里展现出的不圆润，恰恰是最珍贵的东西。你以为完美的声音是什么？是像电子和成器那样，每个音都精准到毫秒，每个泛音都整齐划一吗？错了，完美的声音是带着生命毛边的。你那个微小的喉位上浮，它带来的是一种紧张感，一种脆弱感，一种人在用力触碰高音时必然会产生的本能应激反应。而这种反应在录音工业里已经被过度修音和自动化校准消灭了整整20年。我们一直在制造一种塑料美学，把所有人声都打磨成光滑的弹珠，听着无懈可击，但摸上去没有体温。你刚才那3秒让我重新想起了声音本来的模样，它应该是有纹理的，有温度的，甚至是有瑕疵的。但那些瑕疵不是缺点，它们是人类发声器官在极端情感表达下留下的指纹。这场由3秒钟引发的行业地震，逐渐从技术圈扩散到了更广泛的文化领域。好莱坞的配乐大师们开始私下传阅那段音频的频谱热力图，有人将其与鲸鱼的歌声进行对比，发现两者在低频区域的梳状滤波效应上有着惊人的相似性。有人则将其与东方寺庙里的颂钵声波进行叠加分析，结果发现它们的衰减包络线几乎重合。这种跨越物种、跨越文化的声音特质，让许多原本只关注电影配乐的商业逻辑的业内人士开始重新审视人声这个最古老、最廉价却也最复杂的乐器。一位曾为多部超级英雄电影担任声音设计的专家在内部备忘录里写道，如果我们能破解这段人声的声场自洽性原理，那么我们或许就能制造出真正意义上的全息音频，那种无需多声道环绕，无需心理声学算法欺骗，仅凭双耳就能感受到3维空间定位的声音奇迹。但紧接着，另一位更偏向于人文视角的评论家则在播客中反驳道，你们这些工程师总是试图拆解魔法，但魔法之所以是魔法，就在于它无法被拆解。周深那3秒的魔力不在于它的频率有多完美，而在于它的频率里有一种存在感，那种存在感让你在听到的那一瞬间忘记了自己是在通过扬声器听录音。你会产生一种幻觉，仿佛它就站在你面前，正对着你的灵魂呼气。这种在场感是任何算法都无法复制的，因为它关乎的是人的气息、人的血脉、人那一瞬间不可复制的情绪浓度。录音棚的后续安排彻底打乱了原本计划着要分轨录制弦乐铜管、电子和成器等数十层伴奏的编曲方案，被詹姆斯全盘推翻。他召集了编曲团队，开了一个长达6个小时的会议。会议的核心议题只有一个：如何用最少的伴奏来陪衬那段已经自洽的人声。最终，他们决定整首歌只保留一架经过了特殊调音的钢琴，以及一把大提琴的低音拨弦，而且这2样乐器的录制方式也必须遵循一次过原则，不允许任何剪切粘贴。詹姆斯对此的解释是，既然人声已经达到了瞬间永恒的境界，那么伴奏就必须谦卑地退居到氛围提供者的位置，他们不能去配合人声，而是要去包围人声，就像月光包围湖面，而不是去搅动它。周深在得知这个编曲方案后沉默了很久，然后他走到那架斯坦威钢琴前，用指尖轻轻触碰了中央 C 键，那个音符在空旷的录音棚里回荡了整整6秒才消散。他转身对詹姆斯说，那我是在录钢琴的时候，不看着谱架，也不想着节奏，我就听着我自己刚才那3秒的回放，然后让声音从我的手指间流出来，而不是淡出来。
詹姆斯看着他，点了点头，只说了一个字对。接下来的几天里，这间录音棚变成了一个几乎带有宗教仪式感的空间，所有人进出都轻手轻脚，说话都压着嗓子，仿佛怕惊扰了空气中某种悬浮的灵性粒子。当周深再次站到那架钢琴前，准备为那3秒的人声录制后续的伴奏时，他闭上眼，录音师按下播放键，那3秒的人声从监听音箱里流淌出来，充满了整个房间。就在那一刹那，周深的手指动了起来，他弹下的第一个和弦是一个极其罕见的4度叠加和弦，理论上和那段人声的主调性并不完全贴合，但当2个声音在空气中交汇时，在场的所有人都感到头皮一阵发麻。那个和弦产生的泛音列竟然恰好填充了人声频谱中2个极细微的凹陷区域，就像2块原本互不相干的拼图，在接触的一瞬间，边缘的锯齿严丝和缝地咬合在了一起。詹姆斯靠在调音台边缘，双手插在口袋里，他的眼眶有些发红。他低声对身边的马库斯说：“看见了吗？这就是真正的即兴对位。他不是在伴奏，他是在和那个3秒前的自己对话。那个3秒前的自己留下了一个声学上的悬念，而现在的他用钢琴给出了一个情感上的回答。这种跨越时间的音乐对话，我这一辈子只在爵士乐黄金时代的即兴现场录音里听到过零星的片段，而且那些片段往往是因为演奏者喝醉了或者情绪失控才偶然产生的，但他是清醒的，他是完全有意识地在进行这种构建，这已经超出了技巧范畴，这属于一种听觉哲学。整个录制过程的余波甚至惊动了远在伯克利音乐学院的声学研究所，他们派出了一个3人小组，带着价值数十万美元的测量设备，专门来到录音棚，请求允许他们在那3秒人声播放时，对房间内的空气粒子振动进行激光干涉测量。测量结果出来后，那位领队的物理学教授在报告里写下了这样一段话：当那段人声以原始电平播出时，我们观察到房间内的空气密度出现了极其短暂的局部的非均匀分布现象，这种现象通常只在高能超声波换能器工作环境下才会出现。这意味着那段人声不仅仅是在传播声波，它似乎以一种我们尚未理解的方式在短暂地调制它穿过的空气介质本身。如果说普通声音是石头扔进水里产生的涟漪，那么这段声音更像是水本身突然具有了记忆，在涟漪产生之前，水就已经知道了石头的形状。这份报告被迅速加上了仅供学术参考的秘籍，但它的结论片段还是通过某些渠道流到了社交媒体上，引发了新一轮的惊叹与质疑。有人认为这是伪科学，有人则坚信这是某种泛音列共振现象的极端个案。但无论争论如何激烈，有一个事实是无法动摇的，那段仅仅3秒的人声已经被正式收录进了美国国家录音艺术与科学学院 NARAS 的世纪之声候选名单，与猫王卡拉斯·弗雷迪莫丘里的历史性录音并列于同一份初步筛选文档里。而周深面对这一切扑面而来的荣耀与争议，始终保持着一种令人心安的疏离感。他没有急于接受任何专访，也没有在社交媒体上对这场3秒定生死的事件发表任何长篇大论。他只是在一个黄昏时分独自回到了那间已经空无一人的录音棚，关掉了所有的灯，只留下调音台上那盏小小的蓝色指示灯。他站在麦克风前，没有唱歌，只是对着那枚价值8000美元的纽曼 U87 话筒轻轻地说了一句中文。那句话很轻很短，像是自言自语，声音是时间的影子，而我只是刚好站在了光里。这句话被录音棚的备用系统自动收录了下来，后来被詹姆斯听到，他怔怔地坐了很久，然后把这段语音文件单独存进了一个加密硬盘，并标注为不可发行，仅供自我提醒。他对团队说：“我们这辈子都在追逐声音的完美，但直到现在我才明白，声音的真实远比完美更有力量。”周深用3秒钟教会了我们一件事，有时候最大的制作就是不制作，最精良的后期就是不后期，最伟大的发行就是让声音以它最原始的姿态去直面这个世界早已被各种效果气钝化了的耳朵。随着这首歌最终以零后期、零剪辑、零修音的极端姿态进入全球数字发行渠道，各大音乐流媒体平台的后台数据监测系统几乎同时发出了警报，不是因为技术故障，而是因为那段3秒人声的播放
导致大量用户反复拖拽进度条，回到歌曲的开头，去反复聆听那最初的3秒钟。平台的用户行为分析报告显示，平均每位听众在单次播放中会至少回退8次到开头，有些极端用户甚至建立了专门播放那3秒循环的播放列表。这种3秒成瘾现象迫使几家主流平台紧急修改了自己的缓存算法，以应对海量的重复请求。乐评人们则分成了泾渭分明的两派，一派认为这是对现代音乐工业过度制作现象的一次革命性反驳，另一派则认为这不过是某种猎奇心理和营销话术共同催生的泡沫。但无论哪一派，他们都不得不承认一个共同点，那3秒的声音，无论你喜欢与否，它都拥有一种让你无法忽视的存在感。它像一扇突然打开的窗，窗外是久违了的未经滤镜处理过的自然光。在这场喧嚣背后，周深本人却开始有意识地远离聚光灯下的中心点。他再一次极简的没有录像，只有文字记录的私人访谈里提到，我其实很害怕被定义成某种奇观，那3秒的录音对我而言只代表我当时那一刻的呼吸，我当时那一刻的喉咙状态，我当时那一刻脑海中一闪而过的画面。它不是我的常态，更不是我的巅峰，它只是时间河流中偶然泛起的一朵水花。如果大家把它当成一个标准去衡量我或者其他歌手，那反而是对音乐最大的误解。音乐的魅力恰恰在于它的不可复制性，在于每次演唱时微妙的偏差和崭新的意外。这段低调的发言被某些核心粉丝群体称为清醒宣言，但也有人指责他得了便宜还卖乖。网络上的讨论逐渐从声音技术本身蔓延到了关于艺术家本分、粉丝心态、行业伦理的复杂辩论中。而在这场辩论中，那个最初喊出不用录了直接发行的好莱坞音效总监詹姆斯·霍华德，在一次行业峰会上做了一次长达40分钟的公开陈述。他没有再重复那些关于频谱和相位的技术细节，而是把话题转向了一个更宏大的视角。我们一直在讨论那3秒有多完美，但我们真正应该讨论的是，为什么我们会对那3秒如此震惊？这难道不是因为我们整个行业已经习惯了制造声音，而忘记了发现声音吗？周深那3秒，与其说是一个天才的灵光乍现，不如说是一面镜子，照出了我们所有人的职业惯性。我们太习惯于修修补补，太习惯于安全地带，在可控的范围内，以至于当一份不可控的原始的美好突然出现时，我们竟然不知所措到了要惊呼奇迹的地步。这难道不是一种讽刺吗？真正该感到惭愧的，或许是我们这些手持效果器的人。他的这番话在峰会上引发了长时间的沉默，随后是稀稀拉拉但越来越响亮的掌声。那掌声不仅仅是对周深的认可，更多的是对某种行业自省的呼唤。此时此刻，当这场由3秒钟引发的全球性声波震荡逐渐趋于平缓，我们或许应该从一种更具包容性和建设性的角度来重新审视这整个事件的脉络。我们无需将周深神化成某种超越人类的声学意象，也无需将好莱坞总监的决定奉为某种不可质疑的金科玉律。我们看到的其实是一个关于偶然性与本真性相互碰撞的美丽案例。在数字技术极度发达的今天，我们拥有了修饰一切的能力，却也同时在丧失着接纳不完美的勇气。周深那3秒的录音之所以能引起如此广泛的共鸣，恰恰是因为它在某个瞬间刺穿了我们对精致的审美疲劳，让我们短暂地呼吸到了来自原始声场的新鲜空气。但这并不意味着所有的音乐都应该走向零后期的极端，也不意味着只有一次过的录音才配称为艺术。艺术从来都是多元的、包容的，它既容纳精雕细琢的工笔，也接纳一挥而就的写意。我们更要警惕的是那种将个别事件迅速符号化，并以此作为攻击他人或抬高己方筹码的网络情绪。在这起事件中，我们看到了赞美，也看到了质疑，看到了专业分析，也看到了无端揣测。这一切都是正常的文化反应。但我们需要保持清醒的是，任何一首歌、一段演唱，其最终的意义在于它能否触动人心，而不在于它是否符合某种技术指标或商业神话。周深本人对此的态度，其实已经为我们提供了一种温和而理性的范本。他既接受了这份意外馈赠的荣耀，但同时也婉拒了被捧上神坛的诱惑。他选择回到音乐本身，回到下一次呼吸、下一次开口的未知中。这种态度
或许比那3秒钟的声音本身更值得我们深思。当我们放下放大镜和分贝仪，不再去执着于那3秒的波形究竟有多完美，也不再沉溺于3秒定生死这种带有宿命感的故事框架时，我们才能更清晰地看到这件事的本质。他不过是一个勤奋的歌手，在一个恰当的瞬间，在一个恰当的麦克风前，让自己的灵魂毫无保留地震动了一次，而那个瞬间恰好被记录了下来，恰好被一个耳朵足够开放的制作人听见了，如此而已。这个世界每天都有无数美好的声音在诞生和消逝，我们不该把所有的惊叹都压注在单一的3秒之上，而应该借由这短暂的光亮去点燃自己对于更广阔声音世界的探索欲望。对于听众而言，理智的吃瓜方是不是去争论那3秒究竟是神迹还是巧合，而是去打开自己的播放器，重新听听那些曾被自己忽略的、藏在专辑角落里的、不那么完美却充满生命力的歌声。对于从业者而言，最好的致敬不是复制那3秒的频谱，而是去发掘属于每个独特嗓音的不可替代的3秒。声音的世界本就浩瀚无边，东方有东方的气韵，西方有西方的严谨，流行有流行的直白，古典有古典的深邃。周深的3秒只是在东西方审美的交汇处偶然擦亮了一根火柴，这根火柴的光亮虽然耀眼，但它能照亮的范围终究有限。我们真正的使命是借着这根火柴去找到属于自己的蜡烛，然后一盏一盏地点亮，让整个音乐的大厅不再依赖某一次偶然的闪光，而是充满持续而温暖的来自四面八方的光芒。在这个意义上，那3秒记是一次无与伦比的展示，也是一次温和的提醒，提醒我们在所有的技术产业数据之上，音乐首先是一场人与人之间通过震动空气来传递情感的古老游戏。愿我们都能在这场游戏里保持敬畏，也保持平常心，既欣赏烟花绽放时的绚烂，也珍惜烛火摇曳时的静谧。毕竟比一段3秒的完美更珍贵的是，我们愿意为了下一段可能的不完美而继续勇敢开口的漫长旅程。